这个是这个工厂当初的模样，长长的流水线。这罐头就是这么做出来的。看这个罐头在这里开始包装检查，这2个人在这里包装检查，这机器一个一个的出来，然后这里运输，一个一个传送带传过来。这是加压密封，高压密封。你看，这现在这个工艺是倒过来。你看这个生罐头，看生罐头生的鱼肉一个一个的放到罐头里。你看，哇，就是这样的，一个一个的放，然后这个机器给它一个人弄进去。你看，这才是更生的鱼肉，那个鱼已经是蒸过了。中国以前这个加拿大的鱼肉罐头是很发达的。看这里这个鱼在没有装罐头以前，骚感是最好的三文鱼，粉红色的。然后这个地方